嗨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呼吸机匠人，新年好啊！今天跟大家说一下这个贾玲减肥这个事情啊，现在搞得是沸沸扬扬。这个电影啊，我没有去看，因为当时是初五那天呢，宁波的天气特别的好，太阳很大很大。哎呀，我就按耐不住自己内心的喜悦啊，我就登上自行车出去溜了一圈，登了大概有60多公里。然后是我爱人带着孩子们去看了，回来之后也跟我说了这个情况。然后后来网上关于这个电影这个情况，我都大概也看了一下。贾玲是瘦了，确实减肥成功了。但是呢，我给大家的建议是什么呢？贾玲这个减肥啊，不好复制，也不好去学习和模仿。因为我自己实际上减肥成功应该是到今年有10年了。我是2014年减肥成功的，然后贾玲这个减肥呢，我就说几点吧，简单的说一下。一个呢，女性减肥非常难，特别是生了孩子的女性，这个激素啊，雌性激素有时候是比较紊乱的，有激素在，很难减肥，很难瘦下来。然后尤其像这么大的体重的人，你运动也不好开始。而且你时间在1年范围内降100斤，挺难的。说实话，我个人觉得，虽然说基数大，减肥几十斤下来很容易，但是减100斤，我首先不知道这是不是个真的，也可能是凑巧，也可能100多一点或者100少一点，凑成个100了，但实际上非常难。而且体重大的人运动刚开始是不行的。你如果那么大的体重跑步，膝盖都要搞坏了，这个不是没有可能的。体重大的人，你的膝盖上面承受的重量是非常大的，很容易把膝盖搞坏。应该是先节食，控制饮食，让体重瘦下来一点。所以说贾玲这个减肥，我认为肯定是用了一些药物或者医美手段了。因为你原先脸那么大，你人一旦瘦下来，你的皮肤会松叠的，叠弛的，会很松弛的，不可能这么紧致的。贾玲团队呢是先增重后减重，这个其实就是有专业的团队在后面运作。我们普通人实际上很简单，其实只要先控制饮食，基本瘦下来点，然后再适当的运动。然后我们也看一下，其实这个药物方面呢，我们在前2年吧，我们有一个用户，他就服用了一种药物叫做利拉鲁肽，还有一种叫做司美格鲁肽。这2种药物是针对于内分泌方面的。糖尿病吃了这种药之后呢，这个注射剂打进去，你就不是特别的饿了，你不饿了，你吃的自然就少了，这样你体重就下来了。这是2类药物，这个药物我认为贾玲肯定用了。那作为我们普通人，实际上不要这么折腾。其实我就分享一下我自己的减肥经历就行了。因为我自己实际上是一个山西人，我们山西人是面食主力军啊，面食的最爱啊。我自己从小到大就是吃面长大的，而且在我们成长的那个年代，80年代、90年代，生活条件不是特别差，但也不是特别好，肉也没有那么多的机会去吃啊。那家里面整天就是大米、面条多过大米。我们是1个月吃上1-2回米饭，主要是面条、面食嘛。后来我减肥呢，首先就是把这个面条给控制住了，不要经常吃面条，包括就是米饭也一样，因为都是碳水化合物，先切换到这个低碳饮食上面，然后再加上运动，然后再把这个饮食结构慢慢的调整起来。很难很难，因为很多人，大多数人实际上是碳水吃的很多，面也好，米饭也好，各种加工类的食品吃的都非常多，你一下子给它戒掉，那家伙饿得很慌啊。这个感觉我是有过的。
因为我也减肥过的。你必须要先把这个结构调整好，把面条的量减少，慢慢做到少吃。像我现在是1个礼拜吃上1回，自己做面啊，我是山西人，我会做面，所以说我自己做面，我不去外面买那种的，而且所有的加工食品、饮料全部戒掉。然后我现在的早餐是什么呢？鸡蛋、燕麦这2样。中饭是什么呢？我一般是自己带饭，我会做上点优面，因为山西人嘛，爱吃优面，做上优面能吃3顿，3个中午，早上炒好带到办公室来吃。优面是粗粮，这个升糖指数也很低，所以说我现在就是这么的吃。然后我炒优面我是用的猪油，而不是植物油。然后晚饭呢，我基本不吃，吃点菜，吃点鱼，主食就不吃，或者就是吃啥，吃点孩子们剩下的米饭、面条什么的，一点点。但是晚饭记住一定要不要多吃，而且最好是6点之前解决掉。然后你再加上运动，我当时是骑自行车啊，骑个3D 车，那会儿还不知道公路车呢，公路车这么好，骑3D 车骑出去半个小时，然后再骑回来，拿上一壶水。骑自行车甚至是空腹的骑，然后就是上下班骑，那会儿是骑5公里，我印象中刚开始骑累个半死，从单位骑到家里是5公里，很累啊，刚开始骑没有体能，没有体力，骑的时间长了，有体力了，然后再加上这个控制饮食，体重在半年功夫就降了有20斤，整个肚子就平了，没有肚子了。我是从1月份开始减肥，减到5、6月份穿 T 恤衫，整个就非常好了，没有肚子了，而且人也不大爱出汗了，因为体重下来很多啊，整个脖子都瘦了，下巴都出来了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你一定要培养一个真正的运动的兴趣爱好，骑自行车、跑步、游泳，然后你要加入一定的无氧训练，撸铁，就是这么撸铁，你要把胸肌练一练，胳膊了，肩膀了，人家讲话叫做新手练胸，老手练背，我后来也练背了。然后你蹬自行车其实对腿部是有个锻炼，而且你腿部其实肌肉总体来说不错，人随着年龄增长肌肉是慢慢流失的，特别是上身肌肉，因为你上身不动嘛，你不动的话肌肉很快就流失了，随着年龄增长肌肉非常重要，有肌肉的话好处很多，大家有时间可以去网上自己找一下。后来我就买了哑铃在家里搞，然后呢去健身房也搞。撸铁有了肌肉，你的基础代谢是高的呀，基础代谢高了，你不容易反弹。经常有句话叫做减肥容易，反弹难嘛，反弹也容易。你跑步的人，或者有的人喜欢有氧喜欢跑步，半年瘦下来了，或者2个月瘦下来了，但是你一旦停下跑步，立马反弹了。这个反弹其实反弹其实是在减肥过程中最容易出现的问题，而且一旦反弹之后，会直接搞得你没有自信心了，没有自信心再去减肥了。那怎么解决这个反弹的问题呢？首先啊，就是从思想观念上来看，减肥是为了健康。我们普通人不是靠身材去吃饭的，我们减肥主要是为了更健康而已。那反弹了这个东西你怎么解决呢？就是首先你要把这个饮食啊固定下来，你可以偶尔去腐败一顿，吃个火锅、撸个串儿、喝个啤酒，但是你不能经常性的。还有就是你的睡眠也很重要。有人说了，我经常晚睡。首先，如果你晚睡的话，会影响激素的，你的激素会整个变化，激素变了，还是那句话，激素变了没办法瘦下来的是。一定要睡眠好，不要熬夜，饮食尽量吃点干净的，然后你就找到一个真正喜欢的运动，骑自行车也好，游泳也好，跑步也好，再加上撸铁，有氧跟无氧一定要相互结合才行，你不能只跑步搞有氧，这样搞的结果呢，有可能就人是瘦了，但是肌肉全流光了，
脸上肌肉都跑掉了，蛋白都没了，看上去人还显得很老面了。所以说这个减肥这个事情吧，就是真正要嵌入到你的生活当中，不要太累，慢慢的找一些替代的食品跟一些运动融入到自己的生活当中，这样才能稳固住。我是2014年减肥成功，这都10年了，体重基本上就没有再长过了。最近的体重是78公斤，因为去年骑自行车还瘦了一点。但是中年人想瘦到很瘦，其实非常的难。我们不指望说是能看到腹肌，这个都不指望了，只要肚子能平了，我认为已经非常的好了。中年人的目的已经实现了。然后大家瘦下来之后，你的打呼噜情况会好转，睡眠呼吸暂停会得到纠正，那你就可以脱机了，不用每天晚上带着呼吸机了，是吧？你带了，你一旦瘦下来之后，整个人的精神面貌是好的，非常的好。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。2024年，希望大家能够瘦下来，尽量去瘦，让自己的身体更健康、更快乐、更开心。我是呼吸机匠人岳哥，今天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